对啊，我躺过一轮了，我。人都快变酷地团了。对啊，是因为单位啊，我还上了2天班，然后又来录我下班讨厌。这给你们搭，车子可以停旁边没关系。对，他搭这一台，我跟你说，搭这一台有没有？你头发变直了。你现在看到？去碧网了。你们赶快搭啦，不然等下没时间聊天。哦，他聊，他搭我来聊天啊。晚上很晚了。是你们赶快动呢！你们赶快动呢！没有想搭档的意思，很好笑。明明你要理我。好礼物。啊。我爸阿西跟。小杯。真的假的？现在来去看他们烟熏，再续一次，再续一次。来，再一台。就猪里脊最前面那一段，最嫩的那一段。就是你就要跟猪，他就是说，然后这个猪里脊这样打开来，应该可能要等个十几个小时，他才有办法。真的。等一下上色会比较好看，上色就。你说人是上要弄多久？必备啊，大概要6个小时。要6个小时。好厉害哦！我把它调，换个方向。哎呀，就像牛肉一样，有没有？要先拿出来对，冷却一下，是吗？看一下熟度。没有，我要换个方向，因为它这边会比较熟，然后因为它是调过来。下方哦。他现在把它换边了。好，什么都拍不到，一片黑。很烫吗？可以啊，这边。解析牛肉面烧完了吗？哇！我顺便熏脸，我在所长，所长今天搭酷地啊？对，真的固定。今天都快变酷地团了。对啊，全部的大概有一半都是酷地吧。我来交货。我等下你买了什么？我买了一系列。一系列，赶紧可以直接开箱了。全套。直接开箱，哇！
你要去哪里？哦，好，来，大家好，我们是姜黄夫妇，今天来哪里露营嘞？我们今天来马告传奇。我们这次是包 A 区、B 区跟 D 区。对，然后这边有一个平面图，小平面图，虽然说有点斑驳，可是还看得算清楚。然后我们就是 A 区、B 区跟 D 区，这样一整块，网络可以看得到。那我们走进来，这里是餐厅，营本部在前面，它雨棚区在这儿，雨棚区可以搭3到5帐，然后冰箱、冷藏、冷冻，然后还有一个饮水机，全营区就是这个饮水机。饮水机，我今天不想讲话。这边是 A 区 ，A 区总共有10帐，中间我们就是做一个焚火的小区域，然后停车的话就一律都停在这边。往旁边走，这边就是卫浴，卫浴我昨天大概有介绍一下里面，那我们就放昨天介绍的影片进来。这边是女生的卫浴跟男生的卫浴，这里有一个大台面，有好多支吹风机可以使用，每一间都大概是这个配置，中规中矩，一个莲蓬头，然后上面是置物架，还有放沐浴乳的地方。走出来，这边就是男浴室，一样是4间。洗手台，女厕这边是蹲式马桶，还有附卫生纸，还蛮干净的。然后一个坐的，4个蹲式，然后一个坐式。旁边就是男厕，男厕就有一些小便斗，然后还有一个蹲式，2个蹲式，一个坐式。这边还有一区，这边是什么区域？这边好像是西区，西区可以搭到13帐，这次超多库地的，满满的库地。这区给小朋友奔跑了也很棒。D 区旁边就是 B 区，B 区这边有一个沙坑，还有溜滑梯。这边就是 B 区 ，B 区可以搭到11帐，它就有一点 L 型的感觉。这里一排，这一排，然后横的再一排这样。那我们这边今天只有搭3帐，这边是西米露的帐篷，那我们这次是搭在它旁边。那停车的话，我们就靠边停，因为其实这边全部都是可以搭帐篷的，超帅的车子改得超高。你们2位在看什么？超高的，而且还一直告的那个水管，都觉得好像快爆掉。我验高场话哈。好。刷。你是轮胎都喷走了，对不对？师傅的车用坏了。什么？那我师傅的车。这机会教育好不好？轮胎喷掉，这没有锁紧是不是啊？对啊。怎么办？你看，所以你要找回来。小孩什么时候可以有机会练习玩这种机械元件？哦，有道理。学中什么？做中学，学中做。对。鱼中鱼。猫中猫。狗中狗。没有小狗蜜咯。好啦，我营区介绍到这边，根本就随便绕一圈而已。没事，大家看都看得出来，这里的营区很不错的。对，七哥太夸张了，直接超帅，把 7-Eleven 的购物篮借回来。对啊，该不在。高粱的味道不一样。
个调的调酒，超好喝。真的要光临，对，刚刚好的长度。好香哦，这味道超舒服的。然后你看那个烟，就会随下面这样拿7个赞助 APF， 真的很香。哎呦，那种这样讲，好吃吗？真的啊，仅此一口而已。仅此一口，是不是？来换人一口，换人一口。烟的吗？不是，我没有做什么事，我只是去市场买了香肠。我们那边的市场的香肠很特别。哦什么啦？哦什么？这么浮夸？浮夸系，对啊，浮夸系哦。我要吃看看。对，它里面是不是有对，有点辣椒？所以我在想说，会不会是你辣椒的？没有，我没有做了什么事，我只是把它煮熟而已。它很不像香肠，是，但很好吃，对不对？哇，出炉了！对，保险业单国，一口塞，一口塞，一口酱，一猪一口塞，真的很不错。赞！爽啊！人间美味。你觉得那好看哦，好赞哦！多吃点，这就要把它吃完。哎，这大爷好厉害哦！好吃吗？对啊。哎，我就在前面这边就好了。哥又来了，没有，他在从箱子里面拿出来。又带了2根来，知道这里有点黑，对啊，我不懂。还有穿衣服的。对啊，对啊，新的哦新的哦带了100支灯来。对对啊，橘色的，摆好摆满呢。我穿衣服是新的。你看光明灯都点下去了，对啊前途一片光明哦。对，我们这一路光明到底，好色哦，蒸蒸日上哦。到底超酷的啊！请问这一次发生什么事情？我也不知道怎么突然变这么亮，它会发热的好吗？它其实会发热的。很热哦。这很厉害。上下家特地为这一场准备，不然实在是不知道要准备什么料理。手上那写给。哎，牙签。来，哇，一片高空。米奇的料理，尸体冰到冰柜，鸡肉串烧，小马，
小马。大家的理由，小马。自己用的吗？你说哪个？灯罩。对啊，我在开发中。哇，天啊，这次录我做出来好有才华哦！没有，我以后如果有机会开发成功，我再跟大家分享。好哦，好哦，这个灯罩有点难用，有点阳春，等我一下，好紧张哦。demo 很帅哎，会不一样啊！什么灯买了一大堆，黑妹。都要。重点是这个盒子真的很特别。现在火比较稳定，刚刚火不太稳。大家都准备收账回家喽。收光光。这次来这个深度小团路，真的感觉非常的棒，聊了很多内心话。觉得很舒服，大家一起围在一起烽火的感觉真的很棒。好啦，我们准备收一收要回去了。喜欢我们影片的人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再分享给更多喜欢露营的朋友喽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噔噔噔噔噔噔噔。